我们高雄站红布沙东。高雄市长陈其迈说法语，携手法国在台协会主任用台语一人一句宣传六月份首次移师高雄法国生活节，选在博尔仓库群绿地布置出法式风情。两人几句台词说得流畅，开拍前。陈其迈跟着老师把握时间练习法文台词，工作人员举的大字报上直接把台语翻译或法文发音准备好，不止在宣传影片拍摄时说法文。Bonjour。打招呼多了常用法语，还有这句。En vous attend，欢迎大家来。欢迎大家来，再一次。那，这是。嗯，不要校长哈。嗯，如扎痛 ，on Westphalia de Fohons， 法国生活节，还可以啦，还可以啦，现学现卖。身为政策控和数字控，陈其迈学语言走现学现卖风。南法的天气跟高雄很像，都是美食的天堂，然后追求自由民主的价值都一样。特别的难度这样。应该还好吧？问号。高雄放眼国际交流，六月初要走法国风，听来听去，高雄市大家长说的最溜的还是这一句。Beyond， 欢迎大家来高雄。三立新闻主委达翁玉文，高雄报道。